哈哥，等2天。如果好买的情况下你们买，如果不好买的情况下你们等我们2天。那粮食背景，我跟你说实话，而不是就增起来的，而且我给你带过2两的时候，你们觉得给那酒就是这样，我做了2款之后，好吗？我们一个川粮特曲，一个55度，一个52度，大哥们。一个55度的，一个52度的。我们自家用的就是这个底酒。这是云红大曲，我叫赵云红，我就取了云红大曲。对。哦，就这样子的，所以。因为我自己那都喝了嘛，能走了，我这样品都喝了都。可以的，木西可以的，只要你平时能整一点8+1的就可以哈，哥就可以的。我要买，但是大哥你等到，因为我们的底酒就是用的55度的，我用的底酒啊就是川粮，用的川粮底酒，你到时候就买川粮的，大家回去一起泡，它酒就不会串。如果说你们稍微酒买得不好，那就也会串。川酒就会让你喝了会脑不痛，就是那么回事情。大哥啊！欢迎我584大哥，欢迎随缘哥，欢迎老大们。这个平时真的都没有说给大家解释的很好，因为直播间大哥们在问有什么那个，好的人也没都不能给大家说，大哥们都不能给大家说。自己买就回去泡。对，自己买回去泡，大哥，自己买回去泡。自己买回去泡，你更划算一点。你觉得要便宜一点，因为我们之前卖的是120块斤，什么120块斤我就没有，也没有那个上不起资质，这个泡酒上不起资质就不能够卖，说白一点，啊。对自己拿回去泡是对头的哥，我到买55度的好。可以，苏仁哥。100支多少钱？伟哥，你想要泡多少斤酒？大哥，你就泡5斤，看你泡5斤酒、泡10斤酒，就是不是有啥子你100支或者好多啊？我有80支一瓶，有个160支一瓶啊，就是你看年纪哈。对，我们150的是80支封，就是这样子的一瓶哥，就是这样子的到手一瓶80支封，然后里面底酒也是给大家装到这里的，拿回去泡5斤酒，大哥们泡5斤酒。300的我们是这样子的一瓶，拿回去泡10斤酒，哥姐们，这个是泡10斤酒的。300的，今天我们给大家搭着一瓶底酒在里面，拿回去也是一起倒在里面泡哈，哥姐们。按照泡的那个斤数来，如果你单独要什么一个大哥买50支，一个大哥买70支，一个大哥买80支，我们这种就没办法，哥姐们。只有2种规格，因为我们买酒送不送坛？它是那种来提给大哥看一下，到时候就是那种摔不烂的坛子，大哥。这个是视频级的那种，随便搭，是吧？随便搭呀。要不随便丢，大哥。你看这个酒花，好不好？大哥随便丢这个。你看哈，这酒的，好的酒花。我大哥平时吃饭的时候，他自己就是晕一点都是直接开这个酒来晕。妈的，这晕的没得了，为什么？2样都可以的，四川德阳大哥，只要你对那个蜂蛋白不过敏的情况下，2样都可以。我们都提示大家，第一次用的时候，你们先少量试一下哥，然后我们第2天胆子就可以放大一点点了。平时你们就先尝试一下，整个伴娘啊那些第1天。我大哥他抓黄鳝这么多年，你们也知道，天天跟水，他天天跟水2个打交道，每天都焊在那个田里面，抓了10来年的那个黄鳝了。你看他现在，我在那里10多天，啊10多天。这个是慢慢的喝的，不是一顿喝的。5斤喝了3斤了，还有他慢慢的喝了，晚上的时候他在外面挖蜂子挖累了，然后他就回来整个一杯2两啊那些。拿出来，2个红娘就没得了。你们都知道，反正干了重活路来，晚上整一杯好睡一点。火线英雄大哥已经给你打包了哥，你刚刚四川的那个单子嘛？打包的了。给您打包了哥，已经打包了。我们这是刚刚下单的2位大哥嘞。喂，一个广元昌溪的，一个福建闽侯县的。闽侯县是哪个单位哦？姓刘，闽侯县，福建的。他这
有一点好就是什么？不是说你有问题了才需要它，而是你没有问题，你可以提前预防一些。还有重点是什么？年龄越大，你越明显，大哥们，泡出来的口感。